每个办公室里都有一个酸溜溜的前辈。你这个头要两件啊，蛮合你的。没错，他们总是这样，冷不防的酸你个两句，搞得整个办公室一股酸味。不要这么开心，要不要大声说吗？在我们努力，薪水也不会变，可怜哦。还没下班啊？哦，你们要加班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年纪大了，记不清楚，拜拜。酸溜溜的前辈就给他喝，越是 light 碱性水，中和他的酸。以前就好。哇，你的头发在哪里弄的？好好看哦！让他做一个甜言蜜语的好人，越是 light 碱性水。